因为拜登迟到，在这次 G20 峰会前的领导人大合照中不见他的身影。而在领导人相互寒暄的阶段，也少见领导人和拜登交谈。可见，在这场峰会中，即将离任的人并不会是会议的主角。A cooperação tributária internacional é crucial para reduzir desigualdades. Estudos encomendados pela trilha de finanças do G20 são reveladores. Uma taxação de 2% sobre o patrimônio de indivíduos super ricos poderia gerar recursos da ordem de 250 bilhões de dólares por ano.Para ser investidos no enfrentamento dos desafios sociais e ambientais do nosso. Lula 在会议上宣布 G20 启动全球反饥饿与贫穷联盟，目前共有82个国家参与。而这项计划用意是促进穷国融资，以落实家庭补助计划、学校午餐计划等政策。拜登也在会上承诺，美国会提供破纪录的40亿美金给世界银行旗下的单位，提供穷国所需的资金。在讲话中，习主席提到了中国在主办 G20 杭州峰会的时候，第一次把发展议题放到了宏观经济政策协调的中心位置。习主席说，从杭州到里约，我们致力于一个共同的目标，那就是建设一个共同发展的公正世界。为了呼应峰会第一天对抗饥饿与贫穷的主题，习近平在演讲中提到了各国要在贸易投资跟合作发展领域投入更多资源，才能有效减贫。而中国本身也靠着过去达成快速脱贫的成就，向其他发展中国家展示这是个成功的范本。世界进入新的动荡变革期，中英作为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和世界主要经济体，既肩负着推动各自国家发展的重任，也承担着应对全球性挑战的责任。而在峰会的第一天上，习近平也连接着与英国首相施凯尔跟澳洲总理艾班尼斯会面，显示在川普上任之前，中国正在为即将迎来的风暴做好准备。环宇新闻发言之综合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